家，我们已经到营区了。我们这次是包51区4杠堡区，然后这是在南投的幸福的幸普森农场。不对，不是我的问题。感谢主，希望大家真的是很开心，希望我们越来越多人一起来参加这个活动。我觉得也是因为玩迎新，导致我后面去当业务。没有啦，就是很开心。没有了，反正还是有点谢谢迎新啦，就是谢谢你们这样，就是不嫌弃我们，不嫌弃我这样参加你们这些活动这样。跟瑞瑞认识了12年，好恶心哦。谢谢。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都是会一通电话或是干嘛分享，还是都会在的一个大哥，大哥。太棒！其实我也不知道会在群里面讲啥，对，但是我会观察，我就默默观察这个人，然后可能就不小心说，他是怎么样啊，但是我会私底下讲，我会当面跟你讲。最后一句话啦，兄弟有什么事情，我不会后退一步啦。